二点把球再保护下来，赫佐维奇再打一脚，打在了横梁上，罗德里格禁区里调整左脚打，打偏了。这脚远射在打门的时候呢没有受到干扰，球有一个明显的下坠过程，交给郭毅向左路转，这次转得不错，罗德里格转过身面对杨立瑜，传中前点一蹭，梅州客家打进进球，进球的就是杨毅林。这脚球射的实在是太巧了，确实漂亮，这球确实漂亮。在接到罗德里格的传中之后，杨毅林这是早有准备，拿右脚顺势往外侧轻轻一挑，又是不碰球的传球，经过乌卡诺维奇给到杨毅林，做了个小屁墩儿，回来之后输送给科索维奇，抬头观察矢亮，总之塞又是如此难，横传禁区，低点搂过去，第二点打门。乌卡诺维奇，今天科索维奇啊，他不碰球的时候，球队的进攻更加流畅，对进攻的帮助是很大的。虽然身为边后卫，但是他的进攻属性极强。科索维奇刚才郭毅来发这个定位球，给到后点，胸部停下来，廖军健，罗德里格再起球，后点的头球，这下真是张建志把球扑出来啊！尽量的扩大防守位置，放到篮球，这就是个盖帽啊。而梅州客家穿着白色的球衣，从屏幕的右侧向左侧进攻。今天这场比赛给各位带来解说评述的是孙雷。科索维奇送远端，左脚打个反角度，张建志扑出，二点还有杨毅林。角球机会，打后点，头球，杜加利奇解围。是的，要适时去做干扰，做上抢。下半场广州队精气神上来了，但是这个动作有点大，梅世豪这一下恐怕是要拿牌了。给的是进攻有力，连续的铲球，还不控制的话，这场面真的就控制不下来了。黄博文现在的愤怒的原因就是这一点，如果这两次铲球你都不吹，后边这比赛不好踢，这个场面是五分钟之前我们就能想见的。所以现在这两张黄牌都给到了广州队，打身后有机会挑，球进了，球进了。在一片混乱当中，杨立瑜为广州队追回一球，现在比分变成了1-2。慢动作看，并不越位，并不越位。杨立瑜轻巧的一挑，帮助广州队扳回一球。但是埃菲尔丁如果从慢动作来看，刚才有手碰球的情况。最后时刻进攻有力，没有吹，打身后，乌卡诺维奇晃动大门，梅州客家在最后时刻由乌卡诺维奇进球，将比分锁定在了3-1，确保他们可以在客场拿下这场比赛。慢动作自然会再审视一下这一次是否越位，但是看起来挑战 VAR 可能性不太大。慢动作再来看，最后在门线上，其实张成林已经到了，但是黄庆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在这场比赛当中，上半场本以为是一边倒的局面，但是下半场风云突变，随着广州队